当你要做这个款式时，该怎么做呢？首先，我们先拍一遍腮白，薄薄一层就可以了。然后涂一遍裸色，开始画红色的四叶草图案。先画一个十字定位，然后开始画叶子，因为是在指尖的位置，所以画一半四叶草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是把四叶草的颜色填满，这里我是涂了2遍，然后用同样的方法在上面画一个小一点的四叶草，这里我用到的是银色铂金胶，然后用软加固包裹留平一下。接着在四叶草的边缘粘一圈小钢珠，上面小四叶草也是一样的，给小四叶草内部铺满平底小圆钻。最后一步封存之后就做好啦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快点跟我一起来做吧。